朋友们大家好，这里是尼泊尔山村，给我的外国老丈人家改善居住环境，改变经济问题。然后这个厕所呢已经完完全全竣工了哈，这个地呢这些也已经搞好了哈。现在羊圈今天也开始动工了，我现在带大家看一看哈。这个羊圈是前段时间摧垮了，然后又把这个棚子给搭起来了，然后在后面就是在修这个羊圈，看一下。但是我看着啊，这个羊圈有点小啊，它为什么一定要用这个泥土修啊？这个泥土修的话，我感觉这个管不了多长时间啊。这个是他们村里人，这个我不知道。翠花过来，你站在那边干什么？泥土修的这个也宽，然后这个我总感觉这个修的有点小啊。这个石头啊是背了三个工人背了三天，看一下，这下面不是全部堆的石头啊，下面这个只有上面一层是石头，还有他们以前呢是放在那边的这石头，大的小的都有，还有这个。这笔墙也拆掉了，这笔墙也是石头码起来的。今天开始修羊圈了哈，给大家看一看哈。翠花也过来看闹着了，哎呀，然后两个工人，在修，加上这个老丈人就是三个工人在修，他完全是用这个泥土垒起来的哈，用石头垒起来的。哎呀，小心点。为什么不用水泥啊？这个，翠花。为什么不用水泥啊？这修的这泥土的话修的容易坏呀、不知道他这个留着是做什么的，这里留一个槽。这个留着是做什么的你不知道吗？这里还留一个你你养的话，你现在要从前面绕一圈绕过去，绕一圈这样子绕一圈绕过去，然后你直接在这里开个门，把那个门封了，窗子现在把这个墙打了，把窗子按在那边去，门按在这边来，这比较好。其实说要修羊圈的话，我是建议直接把这批墙打了，这个窗子按在那边去。把墙打了，正好把这个窗子按在那边去，把那个门啊放在这边来，然后这个羊啊直接给它搞一个像圈一样的哈，外面全部啊封了，也不用套起来了哈，不用套起来了。然后要关羊的话，直接赶进去就行了。然后门不应该弄到那边，相当于走一圈了。翠花，我现在是尽量的，就是。不提建议哈，然后他们爱怎么修就怎么修吧。我只是发表我自己的观点哈。等一下看一下这个工程进度啊，我看这个玩泥巴一样的，这个工程进度还是比较慢的。翠花，回去，走。我从那边走了。他们说个啥听不懂。哎呀，走吧，他们自己在这里。慢慢的修吧，小心点。羊圈几个工人在这里修着，然后这边还有工人去背石头的。我带大家去看一下，这背石头要走多远，去背石头回来。
我开始以为今天就那两个工人加上这个老丈人在那里做，结果又冒出一个背石头的，还不知道昨天背石头那两个妇女今天有没有来背。你看他们这里种的菜，这是豇豆哈，一窝两窝三窝四窝，应该算五窝吧，这一窝也算吧，五窝。这种高产量的他们都不知道种，不是说老丈人家不种，其实都是这样子。哎，看来不是在这里背呀，看见这样子上来的，哇，走到那边去了，这得走多远啊，我跟上去看一下，看这个背石头多远。我感觉算上成本的话，他们还不如用水泥砖。这个师傅是1000一天的，之前给我们做那个厕所，在这里做的天数是最多的，就这一个。另外两个背石头的是700一天，看这个路线走的，估计要走到他们以前那个老房子那里去搬石头，就是他们的祖宅。看一下这个村庄，他们这个村庄哈，你看，哎，怎么那里还有一个彩色的布啊？那边还有一部分啊。所以说他们这个村庄比较分散，中心地方的话就是翠花他们那里，算是一个中心的一个地方，将近2公里的距离。哇，果然是在这老房子这里背石头，嗯。这老房子也是用石头砌的，你看他们这个墙砌的多厚，过去看一下。反正这一个石头这个很重的，要几十斤嘛，这一个石头几十斤。嗯，看一下这老房子拆了，那修的房子，看一下它这个修的多厚。看这个墙，房间很小很小，这样子能看出来这是三个房间。嗯，这个房间大一点，然后这两个房间就很小很小。我看一下，还没有2米哈，这个宽度还没2米，这两个宽度一样的没有2米，然后这个呢，看一下，这个2米多，将近3米吧，这个跟它算3米。这样子，他们这以前祖宅，他爷爷的房子，这个是翠花爷爷的房子。嗯，这边估计是厨房，这边估计是一个厨房，修的这个厨房都修的窄一点，啊，没有修那么厚哈，这个墙体。嗯，哎呀，这么远的背石头啊，这不是是绕很大很大一个弯，绕到翠花他们家里那边去。哎呀，这绿这么多草，不知道把羊赶出来。哎呀，真的是，现在羊还套在家里了。就他那几只羊，真的，这里随便就够他们吃了。看一下这背着石头啊，都是用头顶啊，这一背啊，这个石头是非常重的东西啊。我认为这个100多斤是有的，这个最少100斤吧。干点吃的，还吹上风扇了，真好。
我们现在就看一下这个工程进度啊。把这个门放在这里，那真的是人才了。翠华，这是门吗？嗯。羊这样子进去。嗯。啊，这样子进去，门打开，这房间都是很香的香味儿啊。嗯。很香，很好哈。你喜欢？不喜欢。不喜欢那个门，为什么要放在这里呢？你放这角落上不是更好吗？放在这边不是更好吗？你的窗子在这里啊。你窗子在这里，你把这个门放在这里，嗯，到时候把这个去起来了，这个一阵风吹过去，哎呀，这个房间，这个就是就挺好的了。这话给他妈妈说了。哎，我们吃饭。人才。看样子这个翠花是没有办法说服他们的啊，反正他们还是认为这是比较好的。看嘛，这个墙砌起来了，这里刚好就很宅了，是吧？风啊，基本上都是从那边吹过来的哈，从那边吹过来的，呜啊。这个酸爽，真的，这个酸爽就很棒了啊！翠花在干什么？刷油漆啊！你不要刷，这个对身体有害。乖乖，我来刷。我来刷。我喜欢。你喜欢没用，我跟你说，你这个刷了也没有用啊！你这个刷了没用的，我告诉你，因为你这个，你看。你这些没有弄，而且你这个完全是空的哈，你这个是空的，你听一下，你听一下，我随便敲哈，这是空的，这多的都做了，这下面你没有做，知道吧？下面没有做是空的啊。你看这个很快就要掉，我跟你说，这不用刷，刷没有用的，真的，要刷吗？这个要刷，一定要刷吗？一定要刷，我来刷，真的，这个是我的专业，这是我的专业，对吗？这个你一定要，这个真的没有必要刷，你这个刷了用吗？刷了，你走远一点，我来把它刷了就行了。你要刷，我跟你们说了，这个东西没有用啊，刷了。刷油漆，它有味儿，对你身体有害。进去，快点，快点进去啊！这个不好，这个有味道，对身体不好。这个刷了是真的没有用，哎呀！但是他们要刷嘛，催发刷，那我就给他们刷。看这里。我滚一下这里就能听见，听没有？这要掉的，真的，真的要掉！你这刷了没有用啊？刷了，你看你这地上，这两下就刷了。最后一个孕妇来搞，真的是，那空鼓的那个根本不用刷，这个其实也不用刷，这刷了没有用的，刷了起不到作用的。
看吧，这些都是空鼓的，这个滚筒一，这个滚筒一滚过去就能听见。那空鼓的，没有用的，不刷了，要刷吗？管他的，前面给他刷了嘛，没有用。你看嘛，这个滚着就在都在动，这个墙啊，这个墙都墙都在动。这个 OK 这个不行的，这个这个铁的敲，拿个棍子一敲就蹦蹦蹦蹦蹦的，蹦蹦滚呢。那你看这蹦蹦蹦蹦，你看这些全部要掉的。看吧，这都是空的，这好一点，这个是全部是空的，很多空的。嗯，算了，你还是自己搞吧，找不了。我来看一下这个师傅，老师傅气强啊。嗯，把门留在这个地方真是一个好地方啊，真的会留啊。看一下这个门啊，朋友们，你们认为这个门啊，这个丈母娘到底能不能进啊？我给大家比一下哈，比一下看一下这个门啊到底多宽啊。嗯，这个这边是刚好一卡哈，刚好一卡。嗯，这边呢，这边一卡多一点点，多这么多啊，多这么多，现在的就是两卡，两卡这个门，两卡。看这下面啊，这一卡哈，一卡。嗯，两卡出来一头一点点。你们说这个丈母娘她能进去吗？出去看一下，这个是一千多户了，现在也不知道几点钟了，反正孩子都放学回来了，这地上。也刷了一下，相对来说就遮了一下丑。嗯，下两天雨，这上面白色的就变成绿色的了，青苔。翠花在吹着风扇，这是干什么？这打的电话吗？丈母娘在处理羊角。嗯。这个羊角把它给处理一下。这完全是烧干了，就是烧了的，闻一下。嗯，还没有变味，这么热的天，这羊都杀了几天了。这会儿在吃橘子，我听见声音，这个工人下班了，看一看。在吹着风扇聊着天，这个丈母娘的闺蜜也来了，我就看一下这个工程进度啊，看一下工程进度，看是什么样子。啊，今天从这个洞这里开始修的啊，今天相对来说四个人干活，那两个就是背石头了。昨天哈，前两天背石头那个，那两个女都没有来，然后就这些人，拖鞋，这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哈，这个拖鞋全部摆在外面，啊，还是我，你看我，翠花以前也这样，但是我不让她打赤脚了，我不吃了，非要从我嘴里喂，建议是听不了的。你看嘛，这个羊啊，从那边放过来，非得这样绕一圈进来，把这个门按在那边去，这不就不用绕一圈过来了吗？翠花，啊，你说对不对？把那边打通，门按在那边，这边就不要留门，留个窗子就行了。哎呀，下大了，快回去。他们关在里面，关在这个里面，还要把这个羊给套住的啊，还要套住的。哎，看一下吧，哎，
没有看见，这得给套住的，大的羊都要给套住的。来，放上鸡。哎呀哎呀，啊啊，不累。不，走走走。哎呀，这来了，爸爸。哎呀，哎呀，还有的这六个了，还有。哎呀，他自己知道，你不管嘛？他自己知道出来。他不知道，他怎么不知道？他也不是傻鸡，啊！如果这下着雨都不知道躲着鸡的话，那都不能吃，知道吧？吃了影响智商。风扇还吹着的，你看这有风扇就是这样子，啊，没有风扇呢，不管有没有人，雨下着了，他下着雨，那个鸡他也不会出来。一下雨就停电，一下雨就停电，又给停电了，翠花。嗯。你们这里下雨就停电吗？啊。啊，真的是下雨就停电，你这搞得有点头疼啊！很多人说这个风扇在转，在转没有？啊哈，在转没有？看这里，如果有电，这个灯是亮着的啊，这里有个灯是亮着的，而且这里还有一个灯哈，啊，这插板上面都有灯，它亮着的。哟，小姨妹还没回来呀、啊？几点钟了？翠华，几点钟了？八点钟了。八点四十，我不相信。七七，这是六点四十八，六点四十八。差不多就三个字来了。小姨妹还没回来呀、啊？她为什么今天这么晚都没回来啊？平时五点钟左右就回来了，不知道。嗯、啊，翠花现在用充电宝，你搞我这个灯啊？哎，发什么脾气你？啊，你再发一个试一下。啊，你再发，你发脾气，你再发一个试一下，真的是。这个不行吗？这个没电吗？没电。你按这里啊，你忘记按这里了。我知道，看。这个没充电啊，那没办法。sorry， 但是你不能发脾气，知道吧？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要淡定，啊，要淡定。起来，看一下。年，跟你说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啊、要淡定。OK。小姨妹回来了，这凌晨洛杉矶了。书包打湿了，所以要把这个用电这些东西啊，很多东西要拿出来。翠花管教这个妹妹还是比较严厉的，啊，她妹妹也听她的，是不是？她小姨妹听你的不？啊，但是她现在是这个青春期啊，有一点反骨，哼。这是干什么啊？干什么啊？怎么这么大的雨啊？我照片的都笑了，咦，这个蹦蹦蹦蹦蹦。这个叫瓢泼大雨了吧？哎呦！我看样子哈，这个今天这个雨啊，这个电啊，估计又得瘫痪几天了。这个搞的，要小妹回来就把又给换了。哎呦，常规操作啊！要小妹不怕雨淋啊？呀呀呀！嘿，谁惹你了？喂，你看。厌恶表情，啊，跑厕所去了，估计是夹不住了，啊，老丈人打把伞就关心他那个工程了啊。闪电，打雷，下雨，停电，吓死人了这个。
看，一直闪一直闪，就这样子闪，最少闪了大半个小时了吧，估计有个四五十分钟了，一直都是这样子。